欢迎大家回到我的频道，今天将会介绍更新和5星角色体验，这些就是每日任务，如果做完就会有15颗钻石，但是有些任务也不容易做，像是第3个任务要合成雪天最饱满的东西。欢迎大家留言你今天的任务是什么。不过对于本次更新，我宁愿双倍钻石活动。新的5星角色就是吸血鬼，在晚上可以跑更快，而且近战武器可以赚取能量，至于能量条满了就可以回一部分血。现在去救第1个小朋友，如果直接冲过去可以打死所有吗？幸好没有第2个，能量条也差不多满。这边补充一些，如果到了晚上，能量条会自己加，这边加速5倍，让大家看能量条增加速度。接下来是救第2个小朋友，也是直接冲下去，大家千万要小心，别被狼咬死。这边回了一下血，成功打死他们。目前为止，到第2个小朋友也可以冲，到第3个小朋友，好明显是不行的，因为熊的伤害太高了。好了，到最后环节，打完教徒要多久呢？如果大家想知道结果，可以直接跳到后面去，但是过程也很快。唯一要注意的是，我是在晚上打，因此能量条也会自己加。这边没血量，用了一下绷带。一共花了1分07秒。刷第1级的据点已经很快了，虽然有些近战角色也可以很快。那么本集就到这里，欢迎留言你对吸血鬼的想法。